欢迎收看《有话好说》，我是叶明兰。在我们的身体当中，肺是很重要的一个呼吸器官。不过，当肺出了问题，一定会咳嗽，一定会呼吸困难吗？要如何早期发现肺部出了状况，又要如何保养呢？今天的健康美洲报一起来关心。为您介绍来宾，第一位是台北市立联合医院林森中医院区院长郑振宏。诸位观众，大家好。第二位是高雄县医师公会理事王宏玉。各位观众，大家晚安，我是王宏玉医师。第三位是万芳医院胸腔内科主治医师简玉珊。各位观众晚安，我是简玉珊医师。第四位是立新医院胸腔内科主任连春东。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是我们刚刚提到了肺如果出问题，是不是说咳嗽、呼吸困难、气喘，或者是咳嗽的时候有痰，就代表说您可能肺部出问题呢？我们首先来看下面的 VCR。肺是人体重要呼吸枢纽，一旦异常对人体危害很大。虽然咳嗽、气喘不见得是肺部有毛病，但如果您一直咳又有痰，并且呼吸急促，而这些症状又持续超过2个月，本身又有抽烟的人就要留意了，很可能是肺部正在发出求救警讯。所谓阻塞，就是支气管受到伤害以后，它不容易吐气，甚至不容易吸气所以导致阻塞这样的话就是我们叫做慢性阻塞性肺病。在台湾，40岁以上民众中重度慢性阻塞性肺病盛行率约16%，其中患者约80%有吸烟史。少数位抽烟者可能因为职业接触有害粉尘或化学物，或因为空气污染而引起。若不及时发现治疗，患者的肺部机能会恶化发炎，并且随着血液循环扩散全身，引起心肌梗塞、糖尿病等并发症，严重的甚至会引起肺癌。流行率的增加，第一个是因为它本身就是人口的老化，还有空气污染的增加，还有抽烟人口增加。由于慢性阻塞性肺病早期不一定会有症状，就算有也是咳嗽和喘不过气等轻微症状。因此，医生建议有抽烟习惯或长期暴露在二手烟、炒菜油烟以及有家族病史的民众，还是要定期到医院接受肺功能测试。好，我们自己的肺功能是不是很好呢？我首先想请教一下王医师是不是跟我们讲一下肺它主要的功能还有它的状况是怎么样？我们大概就是可以交换我们的氧气。那我们身上一定要有氧气，我们心脏所有的细胞都需要氧气，所以我们就是呼吸的时候经过支气管，那我们氧气的话就经过支气管到细支气管，然后到我们的肺泡，然后经过我们的微血管交换，然后就把我们身上用过氧气比较低的静脉的血经过肺部，那带到高氧气的到我们的心脏去。所以简单讲，我们肺部就是等于说是我们在制造还是在增加我们氧气的一个器官。那这个肺部如果有问题的话，如果它发炎了或是阻塞了，就会有很多的疾病，甚至有时候会有长一些肿瘤啦，一些其他的问题。是，那为什么我们的肺会出现问题呢？是因为说其实它是我们身体最跟外面直接接触的一个器官嘛，很容易受到外面的，比如说空气的影响。因为我们台湾的话，算空气品质不太好你如果有经验，3天不擦桌子就一个落尘量。那另外的话，我们可能居住的人口很多，那另外常常下雨，有时候有些地方会发霉，所以我们有一些病人的话，他在台湾就常常咳嗽，他搬去纽西兰、搬去加拿大，有时候就好了，那可能空气品质比较好。那当然有些是例外，有一些的话，它当然是因为去冷的地方，它支气管会更严重。所以就是说，空气不好的地方或是太冷的地方，有时候对肺会比较刺激。那另外的话，小朋友的话，大概就是同学安亲班幼稚园国小的同学，因为病毒传染。那病毒传染的话，他肺部发炎的话，他也会咳嗽，甚至他会气喘。甚至它会肺炎，会发高烧。是，林主任是不是可以透过桌上这个模型，再跟我们讲一下，这个模型里面有健康的肺，然后还有就是说可能是气喘比较严重的一个状况了。是这个示意图，大概我们可以看到说，这一面是一个正常的肺部，可以看到它这一部分是气管的放大图，它有一定的这个内径的大小。当有一些慢性发炎性的疾病的时候，像是变成这样子的一个情况，变成这个气管的内径就缩小了，它会有一些分泌物，让病人造成觉得他会胸闷，然后觉得有痰，
有的时候有痰又咳不出来，那这是一个气喘的这个示意图的构造。所以从这边大概我们可以看得出来，这是其中的一种。刚刚王医师也有提到，这是一种属于过敏性的疾病。那这个示意图通常我们可以借由这样的解释来提供说，治疗方面有哪一些要注意的这个要点是这个样子。是，我想请问一下院长哦，就中医的理论来看呢，我们在看这个所谓肺部有问题，鼻子这整个系统上出问题的话，就认为是跟那个肺脏有关系。但肺脏不是，实际上我现在把它归纳起来是在依照肺部为最主要。是，所以那个定义不太一样。定义不大一样在，所以我们中医讲的说五脏心肝脾肺肾的话，这个肺的话应该是属呼吸系统比较广泛的，包括在内，因为中医讲的是长项，长项里面的脏那个五脏表现到外面的症状来做一个判断。是，我们来看一下哦。一般来讲，常见的肺部疾病有哪些哦？我们看到呢，其实呢，在这个所谓您如果有抽烟的话呢，可能会导致我们刚刚在 VCR 里面所说的慢性阻塞性肺病。这个呢，是因为香烟的刺激物导致呼吸道收缩排痰困难，引发了长咳。我想请问一下简医师哦，就是说我们在看这个慢性阻塞性肺病哦，其实大家是不是常常会以为说它跟气喘很类似，然后患者自己也有不自觉，他不知道这个其实是慢性阻塞性的肺病。不管是气喘或是慢性阻塞性肺病，它发病的位置其实都是在气管的分支。那它发病的状况其实也都是因为气管的分支的管径缩小，那所以导致你空气吸得进来，但是要吐出去的时候，因为管径变小，阻力变大，它就吐不出去。那差别只是在气喘，可能是人的体质的关系，那它的气管发炎了之后，它的管径变小。那尤其在遇到刺激，有的人是冷空气，有的人是花粉之后，它就会突然收缩，管径变小，所以就发作。那可是抽烟呢，它本身就会造成你的气管慢性发炎，它发炎了以后黏膜变厚，所以你的管径就变小，那所以就造成了吐气。确实是机制上是相似的，只是引起的原因跟细节比较不一样。是，我们在看到这个第二项的常见肺部疾病哦，它是所谓的脓胸哦。那这个咳嗽有痰，常合并胸痛跟高烧。其实我们再看下去有气喘、呼吸困难，夜晚清晨因为呼吸道紧缩而咳，是长期鼻涕倒流。进入了呼吸道而咳嗽，还有胃食道逆流症候群，胃酸逆流入呼吸道引发咳嗽，常胸口灼热或者是易打嗝。请问一下主任哦，这几样看下来都有咳嗽，可是从咳嗽里面要去判断说它到底是出什么问题，这是不是很难？患者自己要怎么去判断？对，譬如说这几项都有提到一些这个慢性咳嗽的这一部分，其中有一样是属于感染性的哈。那就是所谓的脓胸那一部分。那脓胸跟其他的慢性咳嗽可能会比较不一样，它通常是一个急性的症状，它会有发高烧，像刚刚这个上面有列的，它有咳嗽。那这个时候病人的表现啊，所谓一个急性感染的病人，我们看到他会有一个这个感染的时候人会很不舒服的这样的症状，所以他大概不是用久咳来表现。那其他胃酸逆流。几乎涵盖了90%以上慢性咳嗽的这一部分，那是 X 光是正常的。那慢性阻塞性肺病有的时候会有肺气肿的现象，在晚期 X 光要有肺气肿的表现。那在这边要强调的是，初期的慢性阻塞性肺病可能 X 光看不出来。我们在门诊的时候常常会碰到大概40几岁的抽烟的这个人口啊，通常男性为主嘛。他希望来看个门诊，用 X 光来判断说他肺有没有问题。这在照 X 光之前，我通常跟他做个卫教，说你如果 X 光有看到问题，你的症状应该是蛮厉害的了，所以不能用一张 X 光来排除说他没有这些慢性阻塞性肺病。是，所以如果说今天我透过 X 光，我发现没有问题，但是他还是有可能有其他的症状，或者检验可以看出他可能有慢性阻塞性的肺病吗？是。通常病人来就医，他大部分的人他是会有一个症状来的。慢性阻塞性的肺病通常就是咳嗽，在一般感冒的经验之外，他觉得他的咳嗽变得比较延长了，时间变久了，1个月、2个月怎么咳嗽还没好？那或者是2年之内啊，
就常常有这样子咳嗽的一些症状。那当我们这样子，我们会去做一个这个病情的分析，那他看到说，抽烟的有一个这样的状况，他有这个久咳，我们会安排个 X 光跟肺功能来替病人来判断他是不是属于慢性阻塞性肺病。是我们刚刚提到咳嗽，其实咳嗽分成非常多种有的可能是干咳，然后还有所谓的湿咳。那到底这个咳嗽的不同的方式，可能是显现了哪些疾病？我们看到，其实咳嗽它是有功能的，它是要保护气道、清除异物、排痰。那可能是干咳，这个状况就是无痰或者是少量；如果是湿咳的话，就是大量白稀或者是黄绿浓痰。那如果是夜咳或者是晨咳，这个大部分是在气喘患者的身上。还有人是整天都咳，这个可能是急性呼吸道的感染，或者是有抽烟习惯哦。还有的就是清喉咙，常常会想要清喉咙，因为有异物吸入气道或鼻涕倒流症候群。王医师，我们看这么多种的咳嗽哦，病人其实应该也搞不太清楚。那我们一般在看到就是门诊上哦，对临床上的病人的状况大概是怎么样？我觉得病人如果搞不清楚，那找医生反而比较安全。他如果自己分类不容易分哦。那像我的想法，我们肺部的疾病大概就是发炎，那发炎当然有病毒的，那也有细菌的。那细菌的话，当然可能是肺结核菌啊，也可能是肺炎啊、脓胸啊。那病毒就是我们所谓的感冒，然后微生物的发炎。那第二个就是所谓的过敏，那过敏当然就是气喘也是一种过敏哈。那另外的话，第三个大概就是所谓的癌症。那第四就是其他，像说胃食道逆流啦，甚至有些，那当然就是因为久了，它是变成发炎了。那我们刚才讲到慢性阻碍性肺疾病，大概就是久了以后，那个病程要很久。那通常我们的支气管都有弹性，那像气喘的时候，它缩起来，我们空气就不能呼吸，它就很喘。那慢性阻碍性肺疾病，那气喘好了，它大概就可能会正常了。但是慢性阻碍性肺疾病久了以后，它就没有那个弹性了。所以它就是像刚才简医师讲的，吸得进去吐不出来，它的肺会越来越大，越来越大。X 光片一看，当然轻微的就像我们主任讲的看不出来，严重的话你一看它那个前后镜哦，它胸部的前后镜就好大。X 光片一看就是黑黑的，好多空气在里面，那个就是慢性阻碍性肺疾病。所以它显现是会先呼吸困难吗？它大部分就是呼吸困难，然后很容易喘，疲倦，很容易喘，走路就喘。那很严重的时候，大概就会觉得每一分每一秒他都觉得很用力在呼吸，吸不到气。好，像上一次我也是讲过，说有一次我在台北马街，我去白沙湾，差一点溺死那种感觉，大概就像慢性阻碍性肺疾病。那很不幸的是，慢性阻碍性肺疾病严重的话，唯一的治疗就是肺脏移植。所以我们还是劝告所有的病人，就是不要抽烟。那咳嗽早点看医生，不要一直咳久了，真的慢性阻碍性肺疾病，你猛一下后面它底疗，一共要肺脏移植，那病人就晕倒了。是我们国内好像对于慢性阻塞性这个肺病好像不是非常了解哦，大家对它这么陌生的原因是，其实如果是一些矿工啊哈，还是说他以前在制造机厂的，他那些吸一些沥青啊、矿工、木工，那个吸久了以后，甚至一些不能活动，都关在家里，走路就很喘，可能都要买一台氧气机，甚至要买一个那个蒸痰的机器，把痰常常就蒸出来，我们叫做那个喷雾器。像以我们中医的角度来看，那样子的，就是他呼吸困难，然后就是容易疲倦，这个其实是可以怎么调呢？现在中医的话是有调，刚刚讲说 COPD 就是慢性阻塞肺性疾病啊，我们一看大部分也都晓得，中医很注重望诊。台湾的那种七爷八爷那种七爷的长相就很像是 COPD， 应该高高瘦瘦的，对不对？这样挺个胸这样子的话，应该你们看过病人应该是 COPD 的话，七爷是很高瘦的。八也是比较矮胖，那高也七爷，我常常说这种七爷的这样就是 COPD 的，就是属于刚刚讲慢性阻塞肺性疾病的一种象下。那你说中医方面的话，因为中医刚刚所讲一个干咳一个湿咳，我们咳有痰叫做寒咳，一般我们中药就是要用热性的药来做治疗。你只要干咳的话，我们就热咳，那就要用凉性的药治。所以中医治疗咳嗽的话，有它的特殊点。你说这个 COPD 我们到底能不能把它治疗呢？实际上，我们中医的方法，我们基本上很简单。我们一个麻黄汤，西药的 FA 指引就麻黄的话，也是从中药提炼出来的。我们中医古时候就已经有发现说，这个有扩张气管的效果在。所以这个地方，我们中医的一些有从一个
认肺、治肺跟治喘都有一个格式的阶段之中来做一个治疗，来做身体的一个调理。当然，我常碰到这些病人啊，常会感受到说他觉得很可怜，为什么？刚刚王医生讲，空气那么多，他竟然吸不到，这是最大的一个很感慨的地方，就是说有空气他吸不到，这是属于慢性阻塞肺性疾病人。所以有这种人的话，我在想说，在台湾我也认为是蛮多的，所以他是慢性的咳嗽，我们去治疗是最大的原因在这个地方。是，所以林医师，我们自己您在门诊上所看到的病人，在慢性阻塞性肺病这个部分呢，其实通常都是到很后期嘛，还是说他其实早期可以怎么发现？其实我们会把慢性阻塞性肺病会分成4个不同的等级。甚至第3期之后才就医，在早期其实因为症状不明显，他可能必须要剧烈的活动才会发生症状，所以来就医的病人其实确实都是已经是比较晚期的了。那早期要发现有一定的困难，因为肺功能轻微的衰减的时候，病人自己是没有感觉的。所以就是说，他早期的征兆，其实我们没有办法很清楚的感受到。我们的肺有连你轻微的呼吸困难什么的，其实那都不会感受到。因为病人经常他如果本来可以爬5层楼梯，那他爬4层，他就会有点不舒服，他可能就不会勉强自己再去爬。那跟我就是肥胖之后爬，然后那个不舒服有不一样吗？可能有点困难。心脏不好的跟肺脏不好的效果是一样，没有，就是说都爬不到这么多了。对，那个喘度也是一样，也可能是心脏。是，所以其实就很难判定。通常我补充一下哈，刚才这样讲说咳嗽可以怎么分来那些病，老实说很难分，几乎所有肺部的病，花炎、过敏、癌，那咳的当然是不太一样。那你咳嗽如果有血丝，它可能肺结核，可能肺癌，那当然也可能是咳得很厉害，胃血管破裂。所以我们都觉得说，如果咳嗽，尤其咳久了，一定要给医生看。所谓久是多久？在我这边的定义就是，你让我看3趟没有效，就去找他们照X光，就要去医院了。那也就是说，大概是3个礼拜了。没有，我们一次健保局咳嗽只让我们开3天的药，就是一般感冒。所以就是1个多礼拜就差不多了。我们诊所都先开3天的药，是。那3天不行，再强一点，再不行，我们可能会叫他拍痰啊，叫他针痰啊。好，那另外的话，我们诊所也常常让他吹1秒钟的肺活量。那当然，如果他吹的成绩越来越差，或许我们可以早点知道它是气喘，是慢性阻塞性肺疾病。那一种吹气的话，一个的话大概300块到800块。如果病人自己可以测量，对，所以病人如果他肺部不好的话，我们都会叫他常常吹做记录。是。这边大概我们在那个医学上的这个定义啦，这个所谓的咳嗽有急性跟慢性，那中间还有一个所谓的亚急性啦。那但是病人来的时候，有时候他会跟我说：“医生，我咳好久了。”我会问他：“这咳几天？”他说：“我咳3天。”在病人来讲，咳3天真的是咳很久了啊。但是所谓的急性的咳嗽，目前的这个定义上是说，3个礼拜以内的咳嗽，那大部分是感冒病毒引起的。所以主任，我请教一下所谓急性咳嗽慢性咳嗽那种咳啊，是从早到晚都咳，还是间歇性的咳？这个症状蛮多变化的，是对，因人而异。是。那这个时候，通常我们这个急性咳嗽大部分是一个所谓的病毒感染引起的。那这个时候在一般的就医的经验，它可以慢慢的大概就得到一个缓转。那有的时候病毒感染之后，它引起的病毒感染或者气管炎，它会超过3个礼拜啊。但是台湾跟这个西方医学有一点不太一样的地方，我们还有一部分的肺结核的这个盛行率。目前这个公共卫生的机构啊，像疾病管制局，希望在这2005年到2015年能够将这个结核病减半。所以目前给我们的观念就是，超过3周的咳嗽，一般来讲，我们去问个病情分析的时候，做身体检查之外，我们可能要做个这个胸部的影像，包括胸部 X 光来判断，因为肺结核目前在我们公共卫生上还是蛮重要的一个课题啊。那慢性咳嗽的这些原因，刚才幻灯片大概已经有提过了，鼻涕、倒流、胃酸逆流
气喘这一些。我们再来看一下，我们刚刚提到说是慢性肺阻塞性的肺病哦，就是几位医师也提到，这个病人哦，其实咳起来哦，或者呼吸起来真的非常的不舒服。那这是一个什么状况呢？它是因为慢性支气管炎或者是肺气肿所引起的，它渐进造成无法完全恢复的肺部阻塞。然后呢，在台湾其实40岁以上的民众呢，大约有16%哦。那我们可以看到它的症状哦，其实就是常见是呼吸困难、慢性咳嗽、有痰，另外呢可能会哮鸣、胸闷或者是水肿，然后呢它也有可能会有肺部以外的症状，骨骼肌耗弱、心血管疾病、贫血跟忧郁症。所以就是刚刚林医师有提到，就是说其实他一开始的时候不会有这么严重的这些症状，那这些症状是到什么时候才会明显的感受呢？那个是阻塞性的这个肺部阻塞的情况，对，有到多严重？事实上，我们一个成人大概有3亿个肺泡。那如果要到肺气肿，肺气肿就是肺泡失去弹性，整个松掉了。那这样子的话，一定要很大的数量才会出现明显的症状。那我们如果用肺功能来判断的话，如果它的肺活量已经降到70%以下，可能才会开始出现轻微的症状。那甚至要到50%以下，才会有比较中重度的症状出现。所以，要比较早期能够诊断是不是有发生阻塞性的肺病的话，肺功能或者刚刚王医师提的，就是尖峰气流的检测是可以稍微提早一点发现。好，我们现在来接几位观众朋友的电话。首先来接台北林小姐的电话。林小姐您好，主持人你好，请教你一个问题。是，请说。主持人你好，请教你一个问题，就是说，我长期有那个睡觉的时候哈，就有鼻涕倒流。那请问我，因为一直看医师都没有好，请问我这种症状，我该在就是看哪一科？然后我就是在生活上要注意些什么？因为这个已经很多年了，就是非常的困扰着我，就一直都是有这种症状。好，我们再来接三重林小姐的电话。林小姐您好。您好。您好，请说。因为我咳嗽已经咳嗽3年，都有去给医生看，但是我不会难过，只有吹冷气也会咳，药也有吃，可是长期就是不会呼吸困难啊，也不会怎么，也不会有痰啊，我都是干咳啊。那您都是什么时候咳呢？有时候像坐在客厅吹电风扇就会咳，有时候晚上吹冷气也会咳，就比如有当天的感冒，我拢会靠天天寒，药食差不多半工袂走，来就搁走，走的次数不是很频繁了，这个也不会难过，也不会呼吸。就是一直扫就对啊。有当家一直走，有当家就袂啊。好，谢谢你的电话，我们再来接土城庄小姐的电话。庄小姐您好。你好哈，请说。人好，各位医生好哈。那我是想请问，因为我家父哈他是有肺积水，那请问一下，那个肺积水他的能不能给他治疗，说肺不要再有积水？那还有一点就是说，听说都肺哈它会影响心脏，是不是这样的？我是有这样的问题。那谢谢各位医生。好，谢谢你的电话，我们再来接大溪彭先生的电话。彭先您好。你好，请说。刚刚就讲到，我就是大概10几天前哈，是有那个吹冷气啊，就流汗又吹冷气，结果有感冒了，感冒就流鼻涕哈，两三天了，2-3天上流鼻涕，然后不会了，已经好了，结果这个胸口这里哈，一直这样痒，想要咳啊，是，一直咳没有东西啊，干咳的感觉。是，想问咳不停哦，咳不停，一直咳。好，好，谢谢你的电话，是不是主任先帮我们做一些说明？是，那大概提到有4位观众call in嘛哈，第一，刚才我们大概都有提到这一部分，就第一个他提到的是鼻涕倒流的部分，那鼻涕倒流是我们刚刚提到慢性咳嗽这个蛮常见的原因，这个时候我的建议是
通常要找一位耳鼻喉科医师判断有没有鼻腔比较重要的疾病。那如果没有的话，这一类常常是这个跟过敏有相关的。那目前有蛮多的一些药物可以做，应该症状蛮不错的缓解。好，那第二位观众提到说，咳嗽3年呢，那个吹冷气的时候会咳，但是他不会呼吸困难。这边我有一个观念要提醒这个观众朋友，就是说我们所谓的气喘病哈，他到喘的话，它只是其中的一种症状。这种时候他来看，他大概会体认他可能有病，但是气喘病不一定会喘，蛮大部分的气喘病人他会用慢性咳嗽来表现。那他的咳嗽就有蛮符合这个气管过敏的这一些的表现。不过主任请教一下，就是说刚刚这位林小姐她应该是有一点年纪了，那这样子的话也有可能是所谓的过敏的一个状况吗？也有可能啊，大部分的气喘会这个在青少年的盛行率比较高，到成人以后盛行率会降低，但是任何年龄有可能会发生。这个时候我们做病情对病人这个疾病的这个分析，要去问他在少年那个比较年轻的时候有没有。那当然一张那个 X 光的频段也是我们蛮重要的一部分，是这样子。那院长请教一下，就中医的观点来讲哦，刚刚这个一直咳3年，然后其实也不会太不舒服啦，但是就是会咳这样子。然后还有最后一位就是说，其实突然很痒了，然后很想咳，可是咳不出来。实际上，这种属于过敏性的支气管发炎或者属于气喘的前兆，都是慢性的咳嗽方面。中医治疗的咳嗽也有很多的方法。第一个像刚刚讲的干咳，我们就润肺，然后呢给它分泌会多一点。因为中医治疗跟西医不大一样，西医就是止咳或者化痰这样来治疗，我们中医是润肺，让你痰能够出来，能够就舒服。另外一个的话，像他刚刚那是说吹冷气、流鼻涕这种的话，我们这种就是要补肺，可能是比较虚弱一点。吹到冷风的，我们就会从一些补肺方面的，像属于麦门冬啊、百合这些东西来壮它的肺量，能够使它呼吸量会比较好一点，对冷风空气比较好一点。你假如说他这种一直咳的话，是一种冷风了，应该是注意它。我们想它是肺气虚弱，那可能就是可以最好的一个方法，那就是说你常常吹冷气2、3次就马上这样的话。最好的运动方法，我教他就是早上晨跑。在中医的治疗方向的预防方法的话，一般我们中医的时间医学3点到5点属于在肺，5点到7点属于在大肠经。也就是说，你要治疗呼吸道的系统方面，应从3点到7点这中来做个调理。所以我常给病人讲，我不可能叫你3点起来跑步，我希望是7点以前起来跑，6点跑到6点半或7点。运动的话。一般像刚刚讲的过敏性鼻炎、鼻涕导流的话，我也常见他说晨跑，你早上跑30分钟，在7点以前跑的话，比你下午跑1小时都还有。7点以前跑，现在夏天可以，可冬天可能就不建议了。但是我冬天也鼓励人家去跑，自己会感受到有没有进步，应该可以感受得到。是，那您是刚刚有一位观众问到这个肺积水的问题，它是可以恢复的吗？会变好吗？还是说只能够维持？因为肺积水的原因其实还算蛮复杂的。不过刚刚那位观众好像有提到，就是说是不是跟心脏有关系？那可能就借这张图稍微说一下。其实在这2个三角右侧的肺中间这个空的位置，其实就是我们心脏的所在。那心脏其实就必须要从大血管把血液送出来到全身去，供给我们身体的营养。那因为心脏就在肺的2边，而且跟肺部的气体交换，就是跟心脏出来的血管是连通的，所以2个器官其实是息息相关的。有时候出问题需要移植的时候，是会做心肺同时移植的。那所以说，肺部如果发生积水的话，有很大一部分的原因是因为心脏的功能出了问题。那另外，其他还会造成肺部积水的，像是肺部本身的感染或者是肿瘤。那其他还有其他器官，像是肾脏或者肝脏出问题，都有可能会肺部积水。不过事实上，确实1半以上的积水都跟心脏的功能出问题有点关系。所以简医师他再还要注意的说，真的那个心脏的问题也要很注意。如果是心脏功能异常造成了肺部积水的话，心脏功能如果能够改善，其实肺部的积水也会改善。有关于这个肺的问题我们现在先休息一下，稍回来继续关心。保全、房仲、电影制作、手术室医护人员，
38种行业通通适用责任制。睡眠不足的情况下，对工作品质会有影响。责任制是拼命加班又不必给加班费的代名词吗？业务单时间的一个长短，就是自己做一个拿捏。劳基法第84条之一，保护了谁，该怎么修？每晚8点，请锁定公视晚间新闻，体检责任制。Either you're crazy or you're atoning for something naughty. I'm not atoning for anything. I'm going to propose to Sam at the wedding. That is the second stupidest thing I've heard today. You're okay with burglary now? Oh, doesn't have one. You were married before. I can't believe this. 乖好思全新第7季，今晚11点，只在公视13频道。欢迎回到节目的现场。我们今天关心的是肺部方面的问题哦。但是呢，在国内呢，其实肺癌在10大癌症当中呢，女性排第1，男性排第2。为什么台湾民众罹患肺癌的这个比率是这么高？原因出在哪里呢？来看下面的 VCR。吞云吐雾的瘾君子是罹患肺癌的高危险群。不过，根据肺癌学会的研究，除了吸烟和二手烟、职业暴露、辐射伤害、空气饮水污染以及家族病史都有可能是罹患肺癌的原因。而且，东方人异位基因的关系，一旦罹患肺癌，恶化比较快。这个到目前为止还没有人知道。在亚洲，尤其是台湾，我们觉得还有其他很重要的因素。那现在正在做进一步积极的研究当中。根据卫生署98年的统计，肺癌高居女性死亡率第1名，男性第2名，平均每天有22人死于肺癌，而且有70%患者在发现时已经是晚期。很多患者不抽烟却还是罹患肺癌。医师表示，环境的影响也不可忽视，像是曾经有研究显示，吸入过多的除草剂也有可能导致肺部的病变。内战的时期啊，那时候有证实，就是除草剂会影响到肺部，受肺部会有一点点伤害，是肺纤维化这些是有这种的报告，但是跟肺癌有没有直接关系，我们不知道。医师提醒，肺癌初期会有持续3周以上的咳嗽，以及咳血、胸痛、呼吸困难、声音沙哑，甚至痰中带血。一旦有这些病症，就要赶快就医治疗，千万不要忽视。肺癌威胁着国人的健康哦，许多名人呢也罹患了肺癌。那幸运的是呢，如果能够早期发现、早期治疗，其实都能够得到控制。20多年前，我们就开始拒绝二手烟对健康的伤害。2007年，终身义工孙月孙叔叔做公益拍广告，偶然在健康检查中发现自己罹患初期的肺腺癌，马上进行治疗，所幸没有大碍。我的病因是出自于当年的吸烟不健康所造成的一个后果。早期发现、早期治疗，枢机主教单国璽、林百里等人都幸运地控制住病情。不过，肺腺癌初期症状不明显，也有许多名人发现时已经太晚，失去了健康。包括前法务部长陈定南入院治疗到过世不到1年的时间，还有前立委卢修一等人。肺腺癌是肺癌的一种，死亡率是所有癌症当中数1数2，被医界称为隐形杀手，和抽烟比较无关，反倒和空气污染关系比较大。1、2期通常没有症状，治疗以手术为主，到了后期，医院大多使用标靶药物治疗。肺癌照 X 光事实上是很难早期发现的，目前这几年来比较流行在做所谓肺癌筛检，其实是用那个所谓的电脑断层。提醒您，忙碌的生活之外，也别忘了注意自己的健康。如果感觉肺部或呼吸有异常，最好马上到医院做检查。好，我们谈论肺癌之前，先请王医师要跟我们补充一下刚刚观众朋友的一些问题。刚才第3位观众朋友是问说他的家人是有肺积水哈，那通常我们比较少这样子讲了哈，因为我们比较喜欢说是肺水肿，那可能会很喘，还是热膜积水啊。那它大概指的是指热膜积水，那热膜积水当然就像刚才简医师讲，跟心脏有很大的关系。我们说肺心症、心肺症像兄弟。那其实我们觉得最重要的是要把癌症找出来。常常肺癌的话，它就是会热膜积水。那我们可以到大医院去，到立新到大医院去，我们可以做穿刺。那穿刺把那些水抽出来，做一些细胞学检查、培养检查，可能就会知道说啊，如果是癌症就早点开刀。
那另外的话，如果所有的原因都找不到的话，我们有时候会怀疑肺结核，那也是要积极的治疗。所以就是说，如果你的家人有热膜积水的话，就是尽速到大医院去把它弄清楚。那不用在诊所治疗，也不用穷担心，那个是要住院的疾病了啊。是。那刚才第一个观众就讲说，他鼻子倒流会不会咳嗽？那通常来讲，我们都会建议病人说，像这个就是《商业周刊》的话，他就说为什么咳嗽都咳个不停啊？他这个也有讲到说都是鼻涕倒流。那当然，林主任说找耳鼻喉科还是找家庭医师，先把鼻塞、流鼻水、过敏性鼻炎治疗好，那是比较好的。那另外的话，我们气喘指引，2011年小儿科的气喘指引，他在台湾有4场演讲，其中第3场也是讲说，有很多病都记在一起，先鼻子倒流就咳嗽，以后就气喘，所以他们还是现在很重视说，等一下可能会补充到气喘常常和鼻子倒流是有关系，所以可能就是鼻子倒流要注意到。那另外的话，第1个观众跟第4个观众的是一直扫扫不后边的哈，那。有时候起厝会惊抓牢，医生惊鼻烧哈，就是咳嗽有时候真的很难治疗。那像我们开业医师的话，我们当然就是说，我们第一个就要想到说，他有没有可能肺癌的可能？你一直治疗他肺癌，那你就延误了病情。好，那你如果说肺癌、肺结核那些严重病都把它删除掉都没有的话，那还是一天到晚咳的话，那我们可能会觉得他就是所谓的过敏性支气管炎。那现在国内有很多医疗群，像我们冈山医疗群的话，我们几乎每个月写封信给我们的病人，就是写。过敏性鼻炎、过敏性支气管有什么注意事项？那这个注意事项都会写得很清楚。那他可能就是一直过敏，哈。那甚至的话，这个的话有一个放大的，就是说尘螨哈，因为有很多像台大起全谢贵学教就是说尘螨可能就是让它一直扫，那尘螨就有很多注意事项哈。那尘螨的注意事项当然就是一定要干燥。那尘螨就是一只小虫，它一天大便大概大个20颗、30颗，你一吸到就一直咳。那你可能就是家里的尘螨要弄干净，那弄干净的话，尘螨你被单要洗，可能都是要把它烫过以后，那因为它有些钩子会勾住你那些棉被，所以有很多人说啊，我打击睡，那怎么办？还是咳，那可能就是它都没有烫过，所以有很多注意事项，你可以到网站去啦，到医院、到诊所都有很多卫教单张。那另外，如果说它不是过敏，它是真的就是做嘴痰没那那我们还是很希望它可以拍痰哈。那我们还是希望说，因为很多家长他不会拍痰，有时候越拍越严重。那这个拍痰的话，我们大概就是说，高的拍到低的，嘴巴眼拍到嘴巴近，张的拍到嘴巴的方向。那拍痰可能要抓颠倒，头低脚高，2侧拍，而且拍要很用力拍，手弓起来，甚至有拍痰杯。所以我们诊所都还在卖拍痰杯，这个是大人的、小孩子的、婴儿的，就是拍痰也不能随便拍就对了。书本上是写超过1.7公斤，你不要乱拍，等下拍的骨折怎么样？那这个就出生小朋友再拍得很软了。那大一点可以用这个拍，再大一点用这个拍，大人用这个拍。那像这个的话，因为我们诊所也有在卖，那这个是厂商进口的。那很多病人说，温叔，哇，这几个3包扣还贵。我说他一个货柜进来卖了10年才卖完，他可能都是亏钱呐。一般是不是说你把手这样子要弓起来，然后用对那要这样子的拍，要非常用力，而且要拍很久。所以我常常跟病人示范拍北狼弓，你别搞我好在怕醒啊！我都会说，你可以去高医长庚荣总成大的呼吸治疗科，照我这样拍，他就说我那样的5倍、3倍才是标准。所以拍痰要很用力。那要拍痰，那要认真吃药。那另外要避免过敏源。那可能再不行就一个 nebulization， 一个的增痰机。那甚至鼻子要医好，甚至有时候晚上小朋友气喘，我们还有那个直喘的肛门塞剂，像退烧一样，晚上他比较好睡。所以开业医师会有很多卫教单张，医院也有。那如果咳得很惨，这个你就要认真学，是不是可以麻烦哦，王医师帮我们示范一下怎么拍它？不要那么用力，那个院长您帮忙一下。要抓颠倒，要颠倒是不是？所以抓颠倒。如果说您就是假设它是颠倒的方向，然后或者是拿一个板子颠倒的方向拍的话就是这里高这里低，那要拍到1、2、3、4、5、6，1、2、3。那小孩子抓颠倒再用力拍。那大人自己没有办法自己拍自己一定要有人帮忙。那这个拍痰也可以做姿势引流啦，但是你姿势引流加拍痰效果会很好。所以就是说，有很多小朋友一来到，我给他扫3个月要那样，那我们就教他一大堆。考出来你出的代志，
一般正常的量还是要再力量还要大一点，还要再大一点，还要大一点，难怪就是看起来像打人了。对，是，对，主任就是刚刚您说到这个气喘的部分，过敏的部分是不是？对，现在气喘在这个气喘的诊疗指引这几年来，这个除了我们给病人症状缓解的这个止咳化痰药物之外，目前强调的是这个吸入性的类固醇。一般民众听到类固醇的时候，会先有一个排斥的这个想法出现在我的病人里面的比例还蛮高的。那我会跟病人讲，这个是我们提醒病人勿长期滥用口服的类固醇。那在医师处方之下，病人这个疑虑要降低。那目前气喘的这个治疗，它以吸入型的类固醇摆在第一线。针对很多这个不是这么用呼吸困难表现的病人，通常一个单一的吸入型类固醇，7成8成以上的病人，他的症状，他的慢性咳嗽可以得到很好的缓解。相信在万冈医院也有类似的经验嘛。是。那我们现在来看就是我们刚刚提到，我们 Visa 里面提到，就是说肺癌其实目前在国内其实它威胁了非常多民众的生命那肺癌它的一个状况是怎么样？我们来看一下常见的肺部疾病里面，肺癌其实是常见的。它早期没有症状，如果长咳没有好的话，还有呼吸困难这已经到了中末期了。所以请问一下简医师，就是说肺癌的部分，其实一般民众如果说要早期发现，真的很难肺癌是比其他的肺部疾病可能更困难提早诊断的方式。那目前就是刚刚医师有提到，我们现在可以提早诊断，有部分的证据支持在高危险群，那用低剂量的电脑断层的扫描来做筛检的方式，可以找到早期的肺癌。那所谓早期的肺癌，就是还能够开刀开干净，有机会治愈的程度。那如果说到后面，比如说已经肺癌已经造成癌症的积水了，其实这样子目前能够5年能够存活的比例就已经非常非常的低。所以如果要早期诊断肺癌的话，其实目前有部分的证据能够支持的，就是高危险族群用低剂量的电脑断层来做扫描。是什么是高危险群呢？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是慢性的阻塞性的肺病的危险因子这跟肺癌不知道有没有一些相关？我们先来看一下：抽烟、二手烟、呼吸道敏感化、职业暴露、空气污染、遗传因素，还有孩童呼吸道的感染史。所以简医师，这里面哪几个跟肺癌有相关的这个高危险群？抽烟非常确定的当然是抽烟、二手烟。那其实环境、职业的暴露也有部分的证据认为跟肺癌是有关系的。对，那另外一个可能要注意的高危险群是家族史。对，那所以目前非常确定的高危险群是抽烟、二手烟跟环境暴露。那另外可以考量的是家族病史。所以像这样子的高危险群我们会建议在几岁的时候或几岁之后呢，其实就要很特别注意说要去检查或者是健检的部分。因为其实现在支持这种筛检的证据还没有非常的强烈，所以可能很难定出一个很明确的年纪，说这个时间开始大家就要去筛检。因为事实上做电脑断层，它的辐射的暴露的剂量是比一般 X 光高很多的，所以这是不是能够变成医界的共识，可能还需要一段时间。是，所以这样讲，主任，其实我如果说我怀疑我觉得我是高危险群，那我想早一点知道我要不要就是有没有肺癌的问题，那我也不能随便做。就是说，刚才那个飞下影片里面有提到说，这个低剂量电脑断层，目前国内也蛮多家这个医院或者是健检的单位在做。一般来讲，我们是针对40岁以上抽烟的民众但40岁到50岁中间的这个发生率还不是那么样的高。这个在前几个礼拜的这个新英格兰医学期刊，他们是针对大概55岁以上的一些民众，已经得到蛮正面的结果，可以降低一部分的肺癌的这个死亡率。所以第一个我们在做检查的时候，第一个跟病人讲的不是检查的项目，第一个就是戒烟，让减少这个中断这个风险的暴露啊。第二个才是说做这个的部分。我今天再来的时候也正好这个重新检视到一个60岁的女性，做我们128电脑断层，发现到很小的这个肺癌，然后经过我们转接到台大医院做胸腔镜手术，得到确定的诊断。那希望对她，我们能够做的就希望能够早期诊断，
后面这一步是否能够早期治疗，减少病人因为肺癌这样的疾病所对他造成健康的伤害，这个是我们这个医生方面能够做的。目前是这样。我们再来接几位观众朋友电话，再来接的是北投林小姐的电话。林小姐您好。你好。您好，请说。因为我爸爸目前住那个台北荣总，因为他是那个阻塞性的肺病啊，但是呼吸困难，每次都是要看那个血氧度，二氧化碳过多啊会喘，但是有住加护病房啊，结果出来有打类固醇，但是水会肿啊，他肺功能有一点积水。啊，那如果他肺部有说没有做断层呢，只是说打类固醇，他有本来感染嘛，啊退烧没感染以后没有了，二氧化碳本来飙到100多分米啊，现在是改为60级，是出来普通病房了，但是还是脚会肿。他又打类固醇，又打胰岛素，说两个是血糖高，又是怎样？我不晓得以后会不会造成有肺癌的毛病吗？是不是有这种毛病？好，我们再来。麻烦大夫看。是，谢谢您的电话。我们再接下一通电话，是中立许小姐的电话。许小姐您好。你好，请说。我请问你，因为我鼻中隔弯曲，然后鼻涕倒流，然后导致咳嗽，然后睡眠不好，因为它会导流到肺里边，是不是？然后它就会咳嗽。然后几乎都睡不好啊！我请问说，这鼻中隔弯曲是不是一定要开刀它才会好？好，谢谢您的电话。再来接下一通的是三重林先生的电话。林先生您好。你好，请说。是那个我刚看了一段节目哈，是，我觉得医生应该是直接从病人的症状来做诊断吧，就是说怎么提高病人的体力。来抵抗这些你所谓的那些肺部的你西医诊断出来的那些症状，像刚刚提到的，有的说拿拍背部那边，那其实就是拍他背部的膀胱经脉的膀胱经，那个整个拍背部就是目的是为了排毒，那跟你什么治肺部那个没有任何关系。可是对于病人的痰的状况，或是刚刚有个小姐讲她很容易咳嗽。那这位小姐她到底几岁？是不是更年期的关系？是不是工作环境天气太冷，还是什么样的体质？是不是很虚？怎么样帮助她提高体力，然后才来用药？好，谢谢您的意见，谢谢。再来接花莲林小姐的电话。林小姐您好。好，你好，请说。因为我有自体免疫性的毛病哦，我今年69岁。我检查去长者健检检查到有肺气肿，肺气肿是什么样的病叫肺气？是肺肿起来还是什么？会不会有很致命的那个病？是，好。请医生给我解答，就肺气肿了。好，谢谢您的电话。再接台北洪小姐的电话。洪小姐您好。喂，你好，请说。我想要请问我们刚刚是在99年的时候发现有那个食道癌，那为什么在短就到今年就是上个礼拜，它很快就变成是肺癌，然后就超过1个月就过世，为什么呀？我想要知道为什么那么快发生。好，我们是不是先请院长来解答一些疑问？第一个的话，就刚刚讲说呢，拍痰的地方的话，他说膀胱经，在我们整个肺部方面也有很多的经络。实际上我认为是依照科技方面的话，我刚刚讲说我们的经络，刚刚所讲的是，它并不是一个器官，而是一个看不到、摸不着的一个在间隙之中由气功所练出来一个传统的方法。所以中医的是刚刚讲说藏象，藏就是西藏那个藏，象是大象那个象，是藏在里面显现出来的。所以刚刚你的肺脏在这个地方呢，我们肺膀胱经的话是从食指这边一直到肺脏这边，所以你拍后面主要是拍打是我们的依照现代科技是把痰容易出来是最主要的方法，那是应该没有错误。你说拍打膀胱经，那是在于酸痛方面的话，我们如何从经络上来一个解决，说你那个地方酸痛的话，我用膀胱经，因为膀胱在中医的十四经络里面还是蛮重要的一个经络在。这样拍打的话，我认为还是有它的效果，因为肾属膀胱属水那个肺属金，所以金跟水是有相关系的。因为
筋可以生水，所以在这医药这种理论上面，我想刚解释那个病人的话，也有他的流程存在，不能讲说拍打膀胱肌是错误的，所以我给他解释说，给那个王医师所讲的，应该你也没有错误在。是王医师，谢谢。刚才那个第一个观众问说，他二氧化碳浓度120几哈，那个就是慢性阻塞性肺很严重了，那他不用再担心肺癌，他只要担心慢性阻塞性肺疾病。那这真的是不好治疗，所以我们第4个观众说他是自体免疫疾病有肺气肿，我也是建议说你要找你的医师好好合作，他会教你很多东西哈。那从生活上哈，那他的环境上来改进，那当然也是要吃一些药啊。那另外的话，我是觉得因为今天时间很宝贵，所以我想在这边讲一下我个人的经验。民国70几年，我在马偕医院的时候，我的国中老师带他太太去肺癌热膜积水，那个时候没有办法，很快就过世了。那后来我学长他太太也是肺癌，那个时候刚刚开始有标靶治疗，那比较晚一点吃，那所以拖了大概3、4年。那现在我内人的话，她是爱心妈妈，他们有一个简女士，她是2侧的肺癌，然后因为她很想去美国看她女儿，她在高雄荣总。严重那一边把他开刀都拿掉了，不严重的也是蛮严重，就比较没有那么严重那一边就吃标靶治疗，假叫弄好呢，就去美国看他的女儿呢，现在都很好啊。所以我是希望说，如果有肺癌的病人，一定要及早治疗。那当然是标靶治疗，有时候因为经费的问题，就是常常断货啦，怎么样？那你要有经费的话，要自己去买了哈。那当然，如果你可以不抽烟，那你就是100分。早点诊断，那刚才讲说，我们刚才讲那个筛检的话，筛检是指没有病去检查叫筛检了。那个东西反而比较不重要，我们反而觉得说，你点的少，还是光少有点血丝，还是说你体重比较减轻，还是你觉得好像不舒服，那你可能就要早点去做检查，那样子反而比较有意思哦。所以不抽烟，早点诊断，那真的诊断出来，跟医生密切的合作，现在的成绩比以前好很多。是主任。就是刚才有几位观众朋友都有打电话进来，就是刚才王医师有提到，第一个就是二氧化碳聚集哈，这个就是我们肺部的功能之一，要把二氧化碳排出去，正常大概是40，那到100人真的会昏迷掉。那有一些病人他50、60，他慢性阻塞性肺病的关系，他可以做一个适度的调整，那偶尔会看到，但是到100会昏迷，这个时候还是要跟这个医院的医生做良好的沟通了，类固醇使用，血糖的确会有可能增加，要用胰岛素来控制，这个就是我们临床上常常见到的这一部分。那目前还是以事情的这个轻重缓急来讲摆在这个COPD 慢性阻塞性肺病的这个诊疗方面，先摆在第一个。那癌症这个问题的症状是类似，但是并不是有这样的症状，通通都去做这个电脑断层，是这一部分那自体免疫疾病它有可能影响到肺部，但是是不是会影响到肺气肿，这个不一定。所以刚才是一位69岁的林小姐打电话进来嘛，所以这时候我们可能会问她是不是她有抽烟的一些情况。那肺气肿刚才大概已经提过，就是说它是肺泡大概一个持续性的破坏。所以在 X 光上看起来，原来浓度的这种 X 光的表现，它会变得更黑，整个就像这个不应该有的空气充满了整个的肺，它阻碍了正常的这个换气的功能。那刚刚有提到，就是说食道癌它转成肺癌，然后这是什么样的一个？这个有一个理论，就是在同样的危险因素暴露的情况之下，它食道癌有的时候是因为比较一些刺激性的食物啦，那有的时候跟这个抽烟也有关系，所以我们会去问一下这个病人是不是在早期的时候有抽烟，烟的刺激造成食道之外，它可能也会同时影响到这个肺部的，所以以前的民众的一般国民的平均年龄比较没有那么长寿的时候，可能碰到一种癌症，大家就觉得说，这个真的是不幸的事情。但是随着这个平均这个年龄不断的增加，临床上偶尔会看到，得到2种癌症的病人，甚至3种癌症的病人，陆陆续续的会有被发现。其中有一个这样的理论在解释。是，那刚请问一下简医师就是有一位观众朋友提到说鼻中隔弯曲那鼻涕一直倒流睡不着，这样我们会是建议他就是只开刀是有用的吗？
鼻中隔弯曲本身开刀是可以矫正，但是因为毕竟是一种手术啦，可能对我们来说，我们会觉得应该是放在比较后线的选择，大概不会是摆在第一线的选择，就很快就建议病人去做开刀的动作。那我想不知道能不能补充一下刚刚那个癌症的问题。那我们比较有名的这个field cancerization 的理论就是，它同时暴露到烟里面的致癌物质之后，先鼻咽癌，后来就发生喉癌，或者是类似像肺癌跟食道癌这样子，目前的理论认为是同时暴露到某一种致癌因子所造成的，所以有时确实会如此。但是另外一个可能是某一个癌症，比如说一开始是食道癌，那因为没有得到控制，所以转移出去，在肺部也出现癌症。那这可能是转移出去的，并不是真的又得到了一个肺癌。那要知道是哪一种，有时候会需要做切片才能够知道是转移还是新的原发的癌症。是，我们现在再来看一下就是相关的图片，我们来看一下肺癌哦。其实，这个图片看起来这是2张不一样的一个症状，是不是？请主任跟我们讲一下，我们从这张里面看到的病人的状况是怎么样？这张一个是我们所谓的这个胸部的 X 光片，那它可以看到是正常应该是比较黑的部分，它有一些这个不正常的肿瘤的出现哈，那这个可能是第一个我们要考虑是不是有这个肿瘤的发生。那这一张图片显示的就是经过手术切除下来的肺部的标本，可以看到它这个血管增生的这些情况，它是属于不正常的这个肿瘤的组织。那这个是肺癌的 X 光的表现跟它的病理的表现。什么是正义？而道德又要如何推理呢？为了让大家轻松领略哲学之美，正义一场思辨之旅，特别邀请台湾各界的领袖，带领大家一起走进哈佛大学的知识殿堂。在地化的导读，深入浅出的时事思辨，提醒大家重新思考新闻事件。正义一场思辨之旅，就在公视13频道与 High HD 频道。中华电信与您一起迈向前瞻创新新思维的旅程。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白冰冰。公视它是一个社会赋予它很重大责任的一个电视台，它是做公益的节目，所以做公益的广告完全没有任何的商业广告，它的节目都是最优质的，无论是关怀全台湾、全世界，还有关怀全民健康的健康搜查队，这么一个正向的电视台，它做有别于一般新三色的节目，我们的社会、我们的国家绝对需要它，但是无钱是要安怎哈？人讲巧妇难为无米之炊，所以就拜托大家哈，若要给我们捐款，无论是大额的、中额的、小额的，都是我们的一份心意。请卡到来这个所在02-2633-9922，02-2633-9922。垃圾车的歌给你听哦。哦，哇，那个好哦。公视学生剧展《躲猫猫》，7月10日周日晚间11点30分，就在公视13频道。为什么有人可以明明在利用你，却可以装作一副关心你、在乎你的事情？我一直把她当成妹妹，我其实很单纯，没有其他感情。你跟我解释那么多干嘛？我可以预付你调查的费用。顾恒是否监守自盗，偷走了本公司的场景屏？这里面有你需要的证据。每周六晚间9点，瑰宝1949。